兄弟伙计，快点来，下次吃羊肉粉。这样明显好吃呢。一齊去食粉啦！走，酸粉去呀！很爽。将近20年时间里面，我都来这吃早餐，知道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是没有什么为什么？因为它牛。必须每天都狗子一碗，啊，爽爽了。在肯定买砂锅粉就酸，吃过柳州这个螺蛳粉有上千种，我们走的是清新的路线。老友，就是去那里吃老友鬼就。我跟我堂哥进第1名，就在这里说。撒狗粮的来了。有男朋友？有。你们这个是要发到就是那个 B 站网上是吧？哦，北京好像是的，那边的那个 B 站网好像还挺火的。